荡于江湖。一天，农夫去河边散步，脚下是条干了的河，河滩上两条小金鱼互相在身上吐泡泡。农夫边走边琢磨，心里琢磨，嘴上说，两条小鱼真奇怪，他们为什么这么做。于是小鱼张了张嘴，摆动着身子大声说，天不下雨小河干，鱼儿没水不能活，我们互相抹唾沫，我救他来他救我，等到大雨哗哗下，我们就会有条河。农夫听了心想，做件好事真不错，我送你们回湖里，那里水多鱼也多。两条小鱼摆摆头，一起低声把话说，那样我们会分离，这样我们很快活。两条小鱼金光闪，农夫心里直发热，多好的小鱼啊，多深情呀，真想为他们唱支歌。农夫讲，只要活着就有希望，相濡以沫不如相忘于江湖啊。